悟空，悟空，悟空，休耍贫嘴！哟，你们师徒4人，哎呀，此去西天取经，路途遥远，经历了99、81难，才取回真经。可喜可贺，阿弥陀佛！多谢菩萨。你这个爱撒尿的泼猴！你这个爱撒尿的猴子，别高兴得太早了。哈哈哈哈！如来佛祖，如来佛祖啊！悟空，你走吧。说什么报答不报答的？日后你惹出祸来，不把师傅拖出来，牵扯进来就是了。我们道家的师祖菩提祖师呢？哎呀！好你个泼猴！不在你花果山好生待着，你怎么能到朕的皮箱店里胡闹呢？哎呦！哎，哈哈哈哈哈！大圣尽管放心，天庭自会发落。上太祖，杨斌，哎呀，来，谢谢。好兄弟，好兄弟！哎呀，这么多年，你看，来，老神仙，比我你走的这么快呀！老神仙，哎呀，老神仙，哎呦，先生，大家认出来了吧？除妖乌鸡国当中那个坏太监啊，金吸鬼灵力虫的金吸鬼。爱连连，撞天婚了，走。哎呦，你，好多年没有见面了，好多年没有见面。三太子，你我本是夫妻，不如留在这皇宫中，与我共享荣华富贵。哎呀，是我们那小白龙的原配啊！好你个唐朝和尚！今夜，哎呦，你已是我的驸马，插翅你都上不了天去。天竺兽玉兔的真假玉兔他演的，天歌女王。还有吗？还有惊喜啊！阿弥陀佛，善哉。师傅，本僧是从东土大唐而来，去往西天拜佛求经的。今日路过宝刹，但求借宿一晚，望施主容纳我们师徒4人。好，善哉，阿弥陀佛。哦哟，上次就来了，师傅，咱们往前走。师傅都让妖怪给弄走了，还取什么经啊？猴哥，干脆咱们上火。老朱还回高老庄找我高小姐姐。二师兄啊，大师兄说的对呀。大师兄，师傅又被妖怪给抓走了。先把掌声送给所有的老师们，好吗？